修 EA888 发动机烧机油，我是全国第一人。你先别急着喷我啊，不是说我的技术是全国第一，我的设备是全国第一，不是这个问题，而是我有的你没有。为了针对这款发动机，首先最早至少现在有迹可循的是我提出了这套治理发动机烧机油的理论，最早可以追溯到2015年啊，在汽车门户类网站上。然后呢，在2018年我又系统的做了一个捋了一捋啊，给大家讲了烧机油的点在哪里，缺陷在哪里，如何改进。2018年的时候呢，我又重新把这个东西系统性的捋了一捋啊，详细的把烧机油的原因、烧机油的点啊，以及这个缺陷的活塞环的参数，以及这个发动机有哪些缺陷，如何改进。其中呢也涉及了关于涡轮增压啊，关于气门导管，关于气门油封，关于废气阀的，从而对这个车烧机油进行了全面系统的，不仅仅是活塞和活塞环的整套完整的理论成立了。我们看一下这个是什么时候的事情啊？这个是2018年7月1号的事情。针对这款发动机，我们有很多专利的技术和设备，比如说废气阀是我们专利的，这个你没有吧？气门导管是我们特调的配方，用宝马的气门导管跟天然汽车的气门导管相融合出来的气门导管，基本上不会磨损。活塞和活塞环大家都已经知道这个点了，虽然说这个点是我提出来的，大家都在用啊。另外呢，曲轴大瓦现在都已经是用带涂层的大瓦， 1.8T 的呢可以直接用3代、5代的瓦，但是 2.0T 的没有吧？我们进行了特调，让专业的涂层喷涂厂家给你喷涂了。也就是说，主机厂有的我都有，主机厂没有的我也有。那说到这个，你要开始喷我了。其实不是主机厂水平不行，是因为主机厂在设计这款发动机的时候，还没有一些新技术，只不过是我们占了时代的便利。但无论怎么说，针对这款发动机，我们做了系统的研究。现在经过我们维修的这款发动机是绝对是完美的，是没有缺陷的，是无懈可击的。4秒公里数23万多啊！这台夏朗呢，我们有开了2个小时了，油耗差不多就在9.7降到9.6就不动了。动力呢不是特别好，也不是很差，但是没有那种推背感，没有说很强那种感觉。还好有个支架啊，放在这儿，一路跟着坤哥的车子，我导航都没开。准备下高速，然后呢，油耗9.4，说实话啊，有点大。夏朗公里数23万3000，车辆名牌，读一下故障码。月压值66。来，下元宝梁，来摇一摇。咯吱咯吱响。它这应该也都是刚换过的，包括这个铝座，应该是前面小胶套没换，还是有嘎吱嘎吱声音啊。摇，这边好一点，但是也要一起更换。还有野生的劈头可以剪啊。元宝梁胶套开裂严重啊，前面的这个横支架胶套也都是开裂的。发动机漏油也挺严重的，这应该是上盖下盖漏的，这是。然后底下都是油，来，把机油给它放掉啊。放变速箱油。把溢流管拆下来啊。来，给我点亮。下。水泵漏水啊，陈年老垢，看到没？应该是从泵头这里漏的。看它这3元怎么了？看一下，有这个粉尘呢？哪里粉尘？你说这里是吧？过来晃一下，看一下怎么样？还行，还行，你说的啊 ，OK。看一下这个节气门的积碳啊，应该有些粘头啊。点火线圈插头4个破到2个，还都是胶水粘一粘的，都是灰胶粘在这里的。塑料接头还是没换过的啊，给它换一个铝合金的到时候。外围附件快拆光了啊，我们看一下发动机，看这些机滤口啊，再看一下这个废气阀这个口子这里，胶木的水管啊，一拆就断，一拆就断。这个水泵看一下啊，下水管接头这里在漏，这边在漏，前面的泵头这里也在漏。涡轮增压器水管的位置，渗水水沟接起来了，一直流到下面这个回油管子。磁铁内部击穿，插头里面有油，内漏了。这个瓦架的工作面拉伤也挺严重的。看一下凸轮轴上面的拉伤情况，前面这个挺深的，宝盖上面也有拉伤。大瓦磨损了这一块，
范围性的。第一缸没有对口，但是这个油环一体环已经糊死了。这一缸也没对口。这个裙部轻微的拉伤。第一缸的机油散热器水道堵掉了，这么大一块。水箱口这也都是水垢一层，里面应该也是跟散热器一样堵掉了。导管间隙偏大。我让你跑得快了，我给他等你嘛。跑得快，拉去清洗去了。导管拿好。六万。超声波清洗完毕，准备清洗一下。咋又拉走了呢？水箱给它掏出来。水箱我们用的负2的。没事，来吧。来 ，OK。旧的摆臂胶套，那么中间的橡胶已经完全的压平了。OK， 另一边的也是一样，胶套已经平掉了，给它换一个新的。它这个铝座看着像是刚换没多久的，上次应该是也没有处理这个小胶套。OK。胶套换新的，支架同样也换新的。这个很松了，高压油泵的注销，里面那个皮圈老化了，然后给它换一套维修包。想拿都敲一敲吧，你可能塞不进。现在紧了，非常紧了。OK。拿。可以。更换汽油滤芯。更换汽油滤芯啊，带标的上去。机油压力传感器更换2个原厂的，原厂全新的这个密封垫，机油散热器垫，包括这个机油格座的垫，然后机油散热器艾森沃克的给它换一个。黄师傅再换点火圈跟插头，他坏了2个，那我们就给他换2个。先把曲轴放上去，合瓦试一下轴瓦间隙。来吧。OK。38左右0.38小一点的，这个38大一点。38，这两个都是好像刚好38左右，这个比38稍微大一点，这里也是比38稍微大一点，差不多3840左右估计。可以38个。这个带头层的瓦，2代 2.0T 的，眼下全国只有我有啊，相信未来也只有我有，因为你们也不可能去成批量生产，对不对？更换全新的机油喷嘴啊，那我们用的呢是原装进口的，27牛米啊，打30也没毛病。哎，转不上来了。进口的 KS 的止退片啊，坤哥非要装上来让我检查一下，说有没有装反，说到时候怕我讹他。算了，我相信你。没错。哎我操，坤哥被我那这边的啊，没错。大瓦螺丝啊，头尾2道给它换掉，为什么呢？因为头尾它没有那个辅助螺丝的，容易断，所以头尾换新的。干嘛呢？继续，别管人家。60牛米加90度大瓦螺丝，使用锂盐的活塞和活塞环，这个是合格证。那锂盐的活塞呢是符合发动机制造商要求的，所以大家大胆放心用啊。那么这里有一个问题，就是说有些人说啊，活塞环是可以对口的，那么为什么说明书上这个活塞环的开口方向你看到没有，都有明确的要求，要错开4个角。那如果说活塞环是可以对口的，那它为什么错开4个角呢？你们思考过这个问题吗？那我提这个问题呢，不是说要去找谁的毛病，只是我觉得不对的东西，我要跟大家讲。使用3代 EA888的小活塞，活塞环是等离子喷出的气环加氮化处理的波浪油环，绝对万无一失。小瓦呢，我们用的也是带涂层的小瓦啊。这个车怎么不用定幅合作器的活塞环了，韩哥？我也跟车主讲过这个事情，因为这个东西找周建平去做要2000块钱，那车主想了想还是算了，控制一下成本。
再来一点。OK。再来。30牛米加90度啊，那按照我的经验，你直接30牛米加60牛米就可以了，换算过来刚好是60牛米。打胶啊，要打漂亮。那我们坤哥呢，在我的淫威之下，现在已经练得很 OK 了。我拿那种5块钱一支的那个玻璃胶让他练手啊，练了不知道多少支了，5块钱一支的也练了我好几万块钱了。坤哥，这个密封垫全换了没？换了。上。放油螺丝这个位置呢，打了胶水啊，螺丝上还搞了这么多生料带，我估计它以前是漏的。那我们给它换一个全新的螺丝跟垫片。平轴套要换新的吗，坤哥？对的，就得碎了已经。是不是你搞碎的？没错，就你搞碎的，你赔。开始就碎了，拿出来就碎了是吧？啊，放进去吧。我们用一个上汽大众的也是一样的啊。没事。它这个机油啊，我不知道它那个里面脏是机油用的不好，还是高压泵泄油引起的。那反正机油以后有好的，高压泵呢我已经给你换过那个修理包了。咦，坤哥你不行啊，对不到这么难吗？哎，进去了。啊，要轻松温柔插入啊，不能硬干进去。下面手扶一下，底下对。对接发动机和变速箱啊，这个好对接，比途观好搞多了。变速箱有散热器2个密封圈，我给它换掉了，旧的都已经看到没有，扁扁的硬硬的，我给它换成小日子的浮胶圈，那基本上这辈子都不会漏了。变速箱油已经放掉了，之前就放掉了，然后呢，把这个地方滤芯给它换成铝合金的，这辈子都不会漏了，对不对？滤芯的外壳铝合金的，滤芯是新的啊。使用进口220的气门油封，本来就进口车啊。气门弹簧的话呢，我想了想，进口的它不容易断，进气门就不换了，省点钱，我们该省的要省啊。国产的我们一般都会给它把进气门的换掉，因为进气门的容易断。啊，这个车就算了嘛，这个收回去吧，不要换了。原厂水泵，全新的机油散热器，这样呢就可以保证发动机的散热，因为机油温度高了，它也会引起烧机油。这根铁水管啊，原车是塑料的，咱们给它换成铁的。这个铁的换了之后呢，这一段橡胶的也需要把它变长一点。国产跟进口的版本这个长短不一样的。我们黄师傅啊正在安装锁片，黄师傅啊眼神行不行啊？没问题。原厂气缸垫啊，17大众原装的。这个大把螺丝呢，先上60，再上100牛米就可以了。原厂规定的是40牛米加2个90度，但这个螺丝呢是2次利用的，没关系的，直接上100，绝对万无一失。上。铝合金缸盖3通。往里来人。全新的正时套件，坤哥刚对完正时，来看一下标记点，这，对的，车轮轴标记点，完美。来了，上，徒手安装车轮轴瓦架。来了。机油齿套给它换成铁的，它原本那是塑料的，容易漏油。用原厂火花塞。全新的调节阀。底下这个支架看到没有？没装，来的时候就没有。那我们只能给它配一个啊 ，CN 中国的。它原车那个呢应该是German德国的，再把这个螺丝给它配上，螺母给它配上。为什么没装呢？就是之前的修理工拆这个水泵嫌麻烦扔了。这个支架啊，如果你们看到哪个修理工给你们换的时候偷偷摸边扔掉了啊，找他赔钱，你可以拒绝付钱啊。涡轮后面这根水管给它换掉了，换成新的了。它原来的那个涡轮水管漏水了，看一下这节温器座里面，里面不仅被水沟堵死了，而且这个套子老化断掉了。这个头给它换掉了，换一个新的。机油盖皮圈给它换一个加厚型的。废气管的皮圈给它更换成耐高温浮胶圈，给它摁进去。萨维爆梁，布线接管，点火线圈坏了一个，我们就给它换一个，再装2缸。这很大线上的插头锁不住了，这锁片断了，给它换一个新的。
拔一根，插一根。接管接线，加油加水就可以启动了啊！耶，这个点火星圈咋回事啊，坤哥？换了一个是吧？裂了，对，裂了是吧？那我们给它换的是什么样的呢？我们给它换的是国产的17奥迪的，这个是合格证，这个是原车的废气阀，这个是我的废气阀，那有什么区别呢？我的废气阀跟原车的废气阀结构上其实是一样的，就是在原厂旋风分离的基础上加了一套壮宁设备，双重分离、双重保障，使用真正的全合成机油。其实机油好不好，你们看这个倒出来的油柱啊，轻盈透亮，流动性好的油肯定都是好的油。那我们用的是什么机油呢？我们用的是超级全合成机油，含有大量的 PAO， 是真正意义上的全合成机油。原厂的空气滤芯上去吧。空气滤芯呢，不是说非要用原厂的，只要你过滤值好都可以。但是我们还是用原厂的，客户看了心里舒服。先把变速箱油打进去啊，因为上面滤芯换掉了。你如果油不打进去的话，一启动，对吧？变速箱烧掉了。总共加 5.5 升，其实是因为为什么我知道是 5.5 升呢？因为我加过无数次了。反正你这个容器里面估计还容不掉，反正先把现有的加进去。一边往里加啊，一边打上去。车子打着以后出去跑一下，坤哥啊。如果有油出来就够了，如果没有油出来，那就还得补。那我们正在干嘛呢？这么麻烦，还趴在这里。我们再给它换暖风水箱。那为什么换暖风水箱呢？因为里面都是水垢。那有水垢会怎么样呢？没有暖风，大不了南京又不冷，对不对？我是这样讲的。这个暖风水箱里面的水垢，因为水道是互通的嘛，你到时候水垢一起排出去，又把新的机油散热器堵掉，机油温度高烧机油，算谁的呢？所以说，当你们平时防冻液一定要用好的啊。如果说防冻液少了，不要补水，一定要补防冻液。不大好拆吧，胡师傅？不太好拆。挡住的东西多是吧？气囊挡着拆掉了。那气囊拆了以后还有什么东西挡住呢？没东西了。没有，水管太硬了，搬不动。来，捞出来。哈，这个暖风水箱老难搞啦，全新的国产17大众的暖风水箱，使用负压法加注防冻液，来吧。好处就是不怎么需要排空气，换的彻底干净。那我们用的呢是德联的防冻液，奥迪的出厂防冻液就是他做的。来启动，不行哎，6倍低保我要吃一点，再来。这台发动机的声音呢还是比较可以的啊，它磨损的没那么夸张，也有磨损啊。那现在暖风也有了啊，非常的烫。检查一下啊，油够不够？热车的情况下有油流出就表示够了。有垫片的，垫片没搞丢了。有的，可以的。上高速试车，高速上动力澎湃，声浪迷人啊，跟来的时候啊完全就是两回事情啊。那现在的油耗呢已经掉到 6.8、6.6 了，再开一段路我估计还会再往下掉。现在的油耗呢是 6.1、6.0 的样子啊。那我这个测试呢是在精气车速，就是高速上一马平川，然后呢始终控制在精气车速，是理论的油耗值啊，跟你们市区开的实际油耗值是不一样的。我测试这个的目的呢，主要是为了测试什么呢？如果理论油耗值能达到一个比较低的数值，那说明发动机的工况很好，仅此而已啊，在实战中实用中没有什么其他意义。现在油耗呢达到了 6.0 啊，毕竟这个车这么大，跟个5.9了，开玩笑5.9了，5.8。我高速跑过来，现在看一下压力是多少？因为高速跑完机油压力机油是热的，对吧？ 1.2 公斤，对不对？刚好 1.2 公斤，那就是标准的。试车归来，动力澎湃，声浪迷人。从金华开到永康50公里啊，晚上我再开回去。那回去以后好好保养，使用符合规格的全合成机油啊。这个时候我们用的是超级全合成，定期使用燃油添加剂。钢铁直喷的发动机一定要用燃油添加剂，如果你不是钢铁直喷的可以不用，但是钢铁直喷的一定要用。这个车就是吃了防冻液的亏啊，发动机里面这么多水锈、水垢，为此水箱、暖风水箱全换掉了，又增加了一笔费用，对不对？所以平时某种意义上来说，防冻液比机油更重要。防冻液少了，添加防冻液。把漏点找到以后，把防冻液补足，千万不要加水啊！再说一遍，千万不要加水。做到这些之后，你的车将远离烧机油。好了，这一期到这里，点击加关注，爱车爱熊猫，修烧机油，不迷路，完美交车。